时代的人民陆军。全力设战，我建成方队接受检阅。我灌注和平盾牌，用行动谱写大国担当。陆上作战群。加油！远程相视火箭炮，集战役打击，战术支援。海天盾牌，御敌铠甲，舰载防空武器方队开过来了。4型受虐装备构成远近衔接、立体对空防御体系。击海上之敌的坚兵利器。水下兵器方队亮相阅兵场，驻飞鱼雷、重型鱼雷可打击水面舰艇，摧毁水下目标。新型特种水雷能够防空反导群3个方队即将接受检阅。是国产新一代高机动雷达，远近衔接，协同组网，能够探测隐身飞机、弹道导弹等目标，是守望国家空天安全的千里眼。剑指苍穹，御敌长空接受检阅。受阅的4型装备及指挥控制、侦察感知、网电对抗于一体，是筑牢网络边防、赋能联艇、无人布雷系统，具备隐蔽布放封锁、自主探测识别、集群组网攻击等作战能力，是海上作战的奇。无人智能，空天争锋。接下来通过的是察打一体无人机、无人僚机、无人制空作战飞机、舰载无人直升机和隐蔽。保障群2个方队即将接受检阅。巷战备战融合保障，后勤保障方队就抢修，分秒必争。接下来通过的是装备保障方队，受阅的轻型抢修车以快制强，急速打击。下面通过的是高超声速导弹，东风浩荡，威震寰宇。气势磅礴的核导弹第2方队接受检阅。东风5星液体洲际战略核导弹，打击范围覆盖全球。第浪3潜射洲际导弹，东风61陆基洲际导弹，东风31新型陆基洲际导弹，首次集中展示我军陆海空机3位一体。国之重器，压舱基石。核导弹第1国家主权、捍卫民族尊严的战略王牌。战机编队，空警600与歼 15T 舰载机编队依次接受检阅。随着国产新型预警机研制列装，我军指挥控制、预警探测、协同打重大、速度快，多次执行海内外重大任务，具备远程战记历史，是为了开创未来。我们坚信，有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坚强领。